最近人多不？适合带2岁小朋友去三亚吗？最近人还挺多的啊，但是你来三亚也可以玩啊，你也不至于像冬天那么多啊。现在来三亚也不热，就有点晒。你现在来三亚，你要撑把伞，做好防晒就行了啊。冬天是旺季，那肯定冬天是旺季啊！冬天的时候，那个家里头都冷的不行了，三亚还是那个春短袖呢啊！干啥？我直播呢。